明年可能会有针对国民党立委的全台湾大罢免，民进党的立委柯志杰分析国民党的危险名单来呛讲，只要有法度罢免的，民进党补选就一定选会掉。其中红点名的新北市的叶元之是来回呛柯志杰，讲做一个立委正经头路唔做，敢若想要选高雄市长，哪会就赶紧请辞立委。罢免无妨九落台，和国民党党真抢声，后一个战场锁定区域立委行战大罢免条，因为进前民进党立委柯志杰放声讲，若是有会落来，民进党补选就一定补会起来。即可能列出国民党危险名单，包括2024大选拿到票数寡近的大党立委黄建斌、新北叶元之，各桃园的涂宽格和区玉华。另外中部是点名廖伟雄、罗定辉和南投的友好，嘛点名台北立委李干秀，跟他党真敢扣分。邱日华委员跟涂全基委员都是非常关心地方建设的非常优秀的立法委员。其实某一些层面四平八稳，我不是很理解为什么他会成为民进党罢免的标的嘛？选办法规定就是国民党赢不算，还要再选一次。民进党是种子球员，可以选到赢为止。徐志也不演了哈。那我觉得国民党如果不反制的话，国民党就软脚虾了。团出党团上紧的伫咧后礼拜议会变选爆发里头作官，要求罢免案第一阶段、第二阶段人数拢要付身份证影片，全党拢有共识，嘛全力回扣。叫点名叶元之嘛回讲讲，既然想要选高雄市长，就赶紧辞职。一码归一码了哈，这个也是陈柏伟说的那个柿子挑软的吃，罢免要找叶元之，那有各退一步的空间，可以和解的机会，我们也希望和解。可能不要这样子。去谈所谓说要罢免，然后要赢回比较多的一个席次，从这样的一个角度去讨论，我觉得并不是很健康。想要出席考开，和国会多数传出国民党某一份要甲20位民进党立委有落台名单，包括吴思瑶、蔡其昌、黄在顶挺，拿到小台剧情，安怎搬就是搬袂煞。Hello， 我是林仙怡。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